学习中文用处就广多了，和父母家人交流，了解中华文化博大精深。神游古人的诗词歌赋都需要中文的扎实功底。今年樱桃山华夏有九位毕业生完成了学校全部课程，并通过了国际汉考 HSK 等级考试顺利毕业。据统计，今年高四级考试合格率达到100%，更有一位毕业生考出了299分的接近满分300分的满分成绩。 据我了解，他是从小就来到我们这个樱桃山华夏中文学校学习，他所取得的成绩，充分说明每个年级的中文老师都非常的尽职尽责，而且也非常的努力。今年也有10位学生参加了 HSK5的考试，在网课和疫情的困扰下，我们仍能考出如此优异的成绩。 真是太值得为你们感到骄傲了！你们的每一位都是天之骄子，明日之星。然而，今天你们即将走出学校，除了祝贺你们终于赢回了周末的时间外，你们有没有想过这样一个问题？So what? Now what? 当你们离开中文学校，毕业之门之前，作为校长的我，有一个期待，有个期望。 这就是 follow your heart, life to learn, and chase your dream. 终生学习，追求自己的梦想。
你们花了近十年的时间在中文学校了解你们从哪里来，祖籍国的文化背景和语言知识。在你们即将离开学校之际，我想对你们说，要有积极的姿态面对你们的未来。美国是一个生而平等的国家，但是每个人的机会是不平等，每个人的才能也是不平等。 你们的人生才刚刚开始，你们会通过接下来的一个个毕业之门，支持你们自己达到自己最终目标的是你们自己的信仰和那一份不会改变的坚持。我在中国完成了十年从本科到博士的教育，并在美国获得了博士学位以后，当时我就觉得我这一辈子是不会再有考试，因为。 所有的考试我已经都考完了，但是虽然我没有想到以后怎么样，但是我觉得考试是不会再有。但是接下来在工作中，又面临了更多的一些考试，比如说注册工程师考试，还有维保持注册工程师的考试，更不用说还要学习各种项目管理的经验、规章制度、各种法律制度。 为了更好的管理项目，还有非常的流动。规章制度和我平时的想法是非常的不一样。比如说，如果一年的拨款没有用完，那么一定要还回去，而且不能用作其他的用处。另外，在工作和学习中，通常会遇见一些。 自己不想不公的，我认为自认为不是很公平的这个对待啊，或者态度啊，那么是积极向上呢，还是怨天尤人呢？我的结论是，终身学习成长是解决从一个门到另一个机会之门，将来各个毕业之门的最有效的办法。最后，我要告诉你们，你们是那么的幸运。 为了给你们打造一个更广阔的天地，你们的父母和老师无偿的奉献了大量的时间和精力，营造出19年历史的樱桃山华夏中文学校这样一个非常优良的学习环境。希望你们走出学校毕业的那一刻，也成为回馈社会的起点。更多的感谢你们的父母和老师，帮助你们邻居。 和朋友，用你们的见识和智慧，让更多的人知道中文学校了解中国文化，并关注华裔的声音。相信你们一定会比我们做得更好。再次祝贺你们在学业上取得的成功，谢谢。下面请樱桃山华夏中文学校董事长袁晓军女士致辞，大家欢迎。 嘿，大家好 ，Hello everyone。我注意到，就是其实我叫袁晓军，我是中文学校这届董事会的董事长。今年我就要和其他两位董事会成员一起离任了。待会儿也会我给大家介绍哈。因为我注意到很多家长其实我都不认识了，所以我可以briefly introduce myself，OK？ 我在。 University of Albany 做副教授，我主要做的就是人际交互。人际交互是什么？就是说 ，it's related to everybody. So when you interact with Google or any information systems, whatever you do, whenever you interact with the system, it's related to human-computer interaction. So, 我们全家12年前来到中文学校。当时我现在都记得，当时我们的一个决定就是说。 看学校的时候就要看，就说哦，这个学区有没有一个中文学校，所以真的是我们冲着这个中文学校来找到了这个 Cherry Hill。然后当时还有一个考量就是说，当时有一个不确定，就是说不知道孩子会不会真的喜欢中文。我也不知道我孩子当时很小啊，当时两个孩子，我们是12年前来的，但现在两个孩子一个17岁，一个已经14岁了。其实我们当时也自己也不知道。
为什么要学中文? Why do we want to learn Chinese? What can we learn from Chinese? Will that benefit our future job, future career, whatever? So, 当你这样想的时候, 其实学中文本身, 它其实就在你的 blood 里面, 在你的血液里面。 那事实上, 我们学中文是为了我们自己, 它就是我们自己的一部分。 那是至于你学到什么程度, 你可能学了以后, 将来可以找一份很好的工作, 可能你可以在家里跟你的 grandparents 在一起聊天，这些都是你的得着。但是你最后你会发现，不管你将来学的是中文还是法语还是Spanish，最后你会发现，不管学什么，对你都会终身受益的。这是我想跟大家分享的啊。然后就是说，在中国学校，我自己的孩子，我们认识了很多朋友，参加了很多的community service community events, and also we made a lot of friends. And 我也感谢大家，这些家长给我这个机会来给大家参与董事会来 serve 这个中文学校给大家服务。所以就是说，今天是毕业典礼。首先，我想恭贺所有的毕业生，他们坐在那里穿漂亮的purple dresses, right? Are they beautiful? They're so pretty, right? So 我想跟他们说，就是说感。 你们所有的付出和回报，后面先恭喜你们，你们所有的付出后面都有家长，有你们家长的付出，还有老师的付出。不光是我想感谢所有的九年级、十年级的老师和家长，同时我也要感谢所有的 Pre-K 到九年级和十年级的所有的老师和家长，因为所有的毕业生能走到今天，一步一个脚印，都是我们这些老师和家长一点点、一点点、每年这样子。 做每年这样的付出，所以我也感谢所有的老师和家长。然后我觉得每个毕业生也希望你们能够记住，就是说，因为我们中国文化最基本的就是感恩吧。我觉得就是说，能够牢记这个学术中国文化，首先是做人了。所以就说，记住你们的师恩走到哪里，中学的老师永远都是你们的老师。然后我自己今年也其实学生毕业，我给他们也是。 I want to say something to the graduates. So follow your dream. Don't be afraid of making mistakes. All the mistakes you made are a great foundation of the success of your near future. So at the very end, I'm going to talk about our executive board. So, 所以有一些新家长过来，今天董事会选举是非常热烈哈，所以也感谢大家都来参加董事会的选举。那董事会是一个什么样的组织？我就想说，董事会全都是志愿者组成的，就是一些热血的、热情的，也有服务热情的家长愿意来给中文学校服务的这些成员。 那董事会呢，每年会有五个成员，今年我们会有三个人离任，也有三个新成员，我都会介绍他们。然后也希望更多的，也希望更多的家长、老家长、新家长全都参与进来，让我们的中文学校越办越好。最后，请允许我邀请这届即将和我一起卸任的董事会成员陈鑫，陈鑫在吗？Come over。 陈鑫、李环，还有这一届留任的董事会成员连唱，刘小萌，小萌可能家里有点事儿，就是先刚才来了，刚现在不在，然后我也想借这个机会，让我们所有的家长和老师还有学生。 看一下，介绍一下我们的新董事会成员 ，Teresa Lin 林书焕 ，Come over.
张庭老师在吗？张庭老师在外面哈，可以帮我们把张庭老师请进来吗？ 对对对，张庭老师，大家也热烈鼓掌啊！张庭老师也是给中文学校服务多年啊。那现在就让我们 round of applause for everybody. 最后就是，我们美队给大家说一句话吧，临走前的那个陈军先来，好，先来，我们信任的先来好不好？然后新来的也说一句话好不好？ 各位可爱的同学、尊敬的家长和老师们，大家好！我叫李环，很荣幸能够有机会今年在过去的一年里为中文学校志愿服务。虽然我们董事会的任期是有限的，可是我们对中文学校的服务精神是无限的。只要学校有需求、有召唤，我们随时准备继续为中文学校奉献自己的绵薄之力。谢谢大家。 大家好，我是陈星，很荣幸为中文学校服务了3年，作为一个董事，就希望中文学校越办越好，大家齐心协力来参与我们的工作，谢谢各位。 大家下午好，我是 Teresa 林中化，很感谢大家都为我们新任的董事投上了那么宝贵的一票。然后我还是那句话，我们会担起旧董事卸下来的现任的董事他们的重担，然后延续大家的热情，然后继续为大家服务。谢谢大家。 我是张婷，我是1年级和5年级中文班的家长，同时也担任5年级中文班以及 LEGO 和 Keqing Class。 如果有小朋友去 Summer Camp 的话，在手工班也会见到我。我的竞选目标是吸引更多的家长、学生和义工加入我们学校。第二个是希望能够让我们学校更多的参与社区和其他学校的一些活动。 希望2年后我卸任的时候，能够实现自己的竞选目标，请大家监督和支持我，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哎呀，我给龙鹏郑重道歉，我最重要的人。哎，大家好，我是王荣鹏，很高兴那个看到孩子那个活泼的笑脸。 还有家长一直的期盼，对，多少年来我们那个一直服务于中文学校，我们孩子也都在这儿，在这过去的几年里，我觉得最高兴的每周、最高兴的一件事情就是来到中文学校，看到大家高高兴兴的样子，所以呢，今年我又很高兴的回来，希望呢继续为大家服务。 然后呢，大家继续支持校委会还有董事会的工作，每天都高高兴兴，哎，谢谢大家。下面请校长为即将离任的董事们颁发纪念品。 欢迎。袁小军女士，董事长。
谢谢大家。
因为晚年的九年级并没有完全完成，所以他们不仅学到了中文这个中文的这个基础知识，而且开始学习中国文化的知识。因为这一步非常重要，它是提升兴趣的，就是我们学习中文兴趣的重要内容。然后也是进入十年级的一个必要的准备。特别让我欣喜的是。 我们九年级的同学在这一年中写出了5篇精彩的作文，他们的作文能够写得很长，故事可以写得非常生动，甚至能够表现出那种小说小说的一些因素，所以老师为你们感到自豪，也感谢我们所有10年级的同学。 10年级的同学，我不知道还有几个同学留在这，刚才来了好几个，因为我们的10年级非常特别，我们的10年级呢要学习 HSK5， 同时要学习 AP Chinese，可是呢，我们的学习时间比其他的学校要少，在这一年中你们经历了考验，然后你们也顺利的参加了2个考试，我相信。 会有非常好的IP成绩等待着你们。今天你们毕业了，我为你们所有同学的毕业感言和感动。比如说，你们的感言中有收获。陈妍希同学说：“坚持，坚持，不懈的努力，最后一年。” 听说不行，和中国文化知识获得了质的飞跃。菲比说：“转眼毕业，我们就要毕业了，很高兴今年可以向他们学习。感谢老师让我们学到这么多中国文化的内容。”云云同学说。 无法忘记你们，更因为你们中的很多人不仅在上课时间，即使课后还刻苦用功地跟老师探讨各种问题。是的，感谢你们在有了丰硕的一年，我也要感谢你们在中文学校。
在九年的学习中结出了丰硕的成果。英文中，毕业这个单词 graduation， 它的词根没有完成或者结束的意思，而是蕴含的开始、进步，这就是对毕业最好的诠释。今天我们在这里共同的祝贺你们毕业。 不是纪念你们结束，而是欢呼你们开始，是向未来的启程，期待你们不要停止学习中文的步伐，不要忘记你们学过的所有的中文知识，把这个古老东方文化融入你们的 DNA， 成为你在美国甚至世界这个舞台上 独特的名片，展现你们独特的视觉、视角和魅力，因为它将让你们拥有一对飞得更高的翅膀。最后，谢谢所有的每一位我们共同学习的同学们，谢谢我们每一位学生的家长，是你们的支持使我们有了今天 尊敬的老师，亲爱的同学们，大家好，我叫林可晴，是华夏中文学校樱桃山学校今年的毕业生。今天很高兴在这里代表本届毕业生，在这里分享我的毕业感言。我想，此时此刻，我的心情和我的同学们一样，既有欢聚一堂的喜悦，也有难以言尽的感恩，因为我们中的一些人 即将完成在华夏中文学校的学习，将告别朝夕相处的同学，告别循循善诱的老师，告别辛勤培养和教育我们的华夏中文学校，踏上一段新的征途。在这里，请允许我代表所有今年毕业的同学，向多年来辛勤培育我们的老师们致以最诚挚的感谢。 记得第一次来到中文学校，我才6岁多，读1年级。刚开始，我对中文很陌生，但是在爸爸妈妈的指导下，我认识到身为华裔，学会一点中文和了解中国文化的重要性。于是，我努力学习，认真对待每一堂课。转眼，我在学校度过了9年，现在已经是毕业生了。 回顾在华夏樱桃山中文学校学习的这9年里，时间过得可真快呀，像一闪而过的流星，但也是我人生中最美好的时光。在这9年里，虽然学习的过程遇到过许多挫折，但给我留下深刻印象的，更多是那些快乐和难忘的时光。我难忘每一届教过我的老师，难忘9年来我们的每一点进步。 从学会一个个的汉字，到会用中文写的一篇篇文章，特别是今年在文老师班里，我们不仅学到大量中文基础知识，它更是带领我们在中国文化的海洋里遨游，使我们充分了解到中国文化是多么的博大精深。使文老师的课让我对中国文化更加感兴趣。在这里，我要特别感谢华夏中文学校今年 的栽培和教育，感谢所有帮助过我、指导过我的老师，感谢培养我们9年的华夏中文学校总校
我还想要感谢我的爸爸妈妈，谢谢你们在背后默默的付出。最后感谢我下面提到和没有提到的关于外国人，因为你们我们了解了中国几千年的历史的丰富，体会了中文之美，我们只会欣赏东方古老文明的魅力。今天我们从这里毕业，但是我知道学习中文将是我终身的功课，因为中文已经成为我人生中不可缺少的内容，所以这个终点将成为我们人生的另一个起点。我们会带着收获去开阔另一片属于我们的天空。谢谢大家。作为家长代表站在这里和大家一起分享我们一家在中文学校这些年的一些感受。首先谈谈我们为什么要学中文吧，这个话题大家再熟悉不过了，因为我们是中国人，而且祖国的文化博大精深，我们要一代接一代把自己老祖宗的东西传递下去。除此之外，多少门一门外语，我们的孩子就是双语学习，这能激发孩子的认知发展，因为孩子的大脑同时在两种语言间自如切换，注意力会更集中，也更能锻炼他们处理复杂问题的能力。学好中文就有了和国内亲戚朋友感情交流和沟通的纽带，暑假回国探亲旅游是不是更轻松自在，更欢畅尽兴？所以作为咱们中国人，孩子能把中文学好真的会受益良多。其次，既然学中文这么重要，怎么学呢？最简单有效的途径就是来中文学校。华夏中文学校为华人孩子不仅开设中文课，还有与中文相关的各类兴趣班，学完中文课本的知识接着去不同的兴趣班，在学习兴趣爱好的同时把刚才所学的听说读写加以运用和加强，这点真的非常重要。课程之外，学校开设各种丰富多彩的活动及比赛，提高孩子们多方面的能力。在中文学校，孩子们会交很多的好朋友，大家一起学一起玩，其乐融融。第三，想要把中文更好的掌握和应用，除了靠学校的老师和认真讲解和细心指导，家长呢要责无旁贷，尤其是在一年级初学中文的前几年，特别需要家长的督促和帮助完成每周的作业，配合老师进行做好课前的听写任务。我的经验是比较看重听写，如果这方面能做得好，复习考试时和家长和孩子都相对轻松很多。再之就是鼓励孩子多多参与学校的活动，比如演讲、辩论、知识等各类赛事，都给孩子们全面丰富的素质和能力提供了学好的机会。一年内就在今天，女儿陈妍希就从中文学校毕业了。妍希在这里成长并收获了很多，特别是多亏了五年在文思成和老师的耐心和认真的教导下，以及孩子坚持不懈的努力下，听说读写和中国文化知识的掌握。因而在中文考试中取得了优异成绩，谢谢老师。在这里，我们代表全体毕业班学生家长，感谢华夏中文学校樱桃山分校，感谢学校所有领导和老师们，感谢可爱的志愿者们，有你们的无私奉献和通力合作，才撑得起中文学校的一个大家庭，衷心的谢谢。两个孩子和我还有我们家的外公都在这里学习过成长过，留下过无数开心激动欢乐的美好时刻，未来我们和中文学校的缘分还会继续。最后愿我们中文学校的大家庭越来越好，
愿大家庭里的每一个我们越来越好，谢谢大家。我们毕业典礼最激动人心的一刻，让我们欢迎我们的毕业生上场。请同学在中间让出一条通道，我这边的同学，往这边挪一下，那边同学往那边挪一下，这边同学往这边。Thank you.
我们樱桃山华夏中文学校的学生参加了很多竞赛。下面我宣布一下2022年各种比赛选手的获奖情况。老师叫到你名字的时候，请站起来一下好不好？让大家认识一下。2022年樱桃山华夏中文学校演讲比赛获奖名单，一年级一等奖许若勋同学。站起来一下，许若勋。二等奖朱书涵同学。
学。在刚过去的五月份，我们还参加了2022年第三届华夏杯中华知识竞赛，其中一年级组的第二名是任小希同学，第三名是柯薇娜曾卓福同学，花年级的第二名是熊以谦同学。祝贺他们在各种比赛中取得的优异成绩，来鼓掌。下面就是我们的文艺演出时间，是不是？我们有那么多优秀同学的名单，由冯老师给我们一一的念出来。你们都是最棒的，无论你们的名字被念到了还是没被念到了。我希望明年我能听到更多同学的名字。下面呢，就到了文艺表演的时间了。第一个节目由李梅老师中班舞蹈班给我们表演舞蹈，谢谢你。Cheers.
台。这是我们樱桃山华夏中文学校的老师第一次在毕业典礼的舞台上为大家表演，老师们准备得非常认真，这一个星期呢都在排练，但是老师们第一次给学生家长表演，心里也非常的紧张。如果我们唱得不好，或者我们的动作做错了，一定要给我们热烈的掌声，好不好？给你们的老师最热烈的掌声。好的，下面有请我们老师们上台。
掌声，充满了自信。下面这一首歌是《歌声与微笑》，相信老师们会唱得更。